李宇桥的新升级皇冠，还把俩摞一起，还嘚瑟，有点东西就嘚瑟。加油啊！这冒感呢，赛比到一半还得下来擤鼻涕。14岁专业组决赛，可笑的地界还不算人气，你那片飞机碰巧也落地。冬季下雨，你是巴黎收音机，你听记。又来擤鼻涕，咋那么多呢？加油啊！妈妈不停地打气。这一场赛了，加油啊！从14到16半决赛和决赛3轮一直没下场。雷毅脑门子喊，听到没有？妈妈们都有点懵了。16岁新星组决赛，发挥的不错，14岁、16岁双冠。看见了，对，这次是真的侃侃而归了。这话让你说的，好像哪次假的似的。新升级皇冠，还摞一起了，这把你嘚瑟的。行了，快去摘下来洗吧，这还有一身棕油呢。那你帮我搓膏搓不掉，人家的字。洗头卸妆洗棕油，又是个大工程。跳30支舞是什么感觉？非常累，感觉非常那个，应该是感觉非常 nice。那是个屁男。你咋不跳？累得脑瓜子嗡的。吃完药啦，可以睡觉啦。你以为就完了吗？明天还要继续赶路。明天去哪儿？明天去厦门。福州。你是不是从来没去过？这次带你去啊。那有什么用呢？不就是火车站吗？你说这话我得跟你讲，那不还有比赛场地有个酒店吗？我是乔乔，爱你哦。